诗人医师曾贵海发表新书《四季的眼神》，在界等待碰见自由。高雄市长陈其迈到场祝贺，并深情朗读曾贵海诗作《男人六十岁与冬花夜开》。男人六十岁啊，这里面的一个段落，宿友的心声，你流浪在我们的栖地，远离人类构筑的迷离幻境，你放弃了语言，放弃了傲慢的知识，放弃了仪式性的无理行径，放弃了装扮在脸上的自尊，成为我们的异类朋友，思绪要柔软如树枝，意志要坚定如盘根，心境要平静如幽灵，眼界要高耸如巨鹿。随季节更换叶片，无私的开花吧，朋友，让我们嗅闻人类的芬芳，分享素人的纯美。真的是很感人。陈其迈表示，曾贵海不仅是一位优秀的医师，也是令人敬重的社会运动家和兼具思想文采的文学家，影响了他的思想启蒙与价值追寻。从过去学生时期到参与政治的工作，到担任市长，那每一个从思想的启蒙到哲学的思辨，到对价值的坚持，我想不只是我个人，在座的各位大家都很深远的受到曾医师的影响。那透过曾医师的书籍，也让我们见识到一位诗人、社会运动者跟一位哲学家对不同族群文化，还有各个这个很多的借由很多的这个诗的细腻的描写来展现我们曾医师对于人性的关怀，这个是我非常佩服他的一个地方。高雄文学馆现场也展示诗与人文学主题书展，并介绍诗人曾贵海的历年诗集创作，展期至10月13日。记者李正道高雄报道。